这个吃起来的口感就是软软糯糯的，然后它里面是包的，哇，你们能不能看到啊，姐妹们？里面是包的肉和那个肉和菜。Q Q 弹弹的，哇塞！我今天这个还没吃掉呢，把它吃掉。我的姐妹们都看不到你的脸，你看镜头里，你的脸只有肩膀下面。近一点。姐妹们，你们过年都回家了吗？宝贝们，在哪里过年？回村过年吗？你吃的什么？